哇！各位连仔链，你们现在好，你们钓鱼大大锅店上线了。今天又来到了一个新钓位啊，嘿，看看我怎么把鱼饵给钓起来。开搞，经纪人说他又搞了新花样啊，咱们来看看到底有什么新花样。这个 PK0 打碎成粉 ，PK0 打碎成粉啦，优秀，打进去，一点 PK0，你这里半杯是不是？对，半杯 PK0，再加这个料，赫明爆炸饵一杯，这么多啊！看来今天要狂抽，一溜溜，一溜溜，香，半杯水，再一溜溜，半杯多一点的水才行，应该。哦，因为粉多，再加上半杯的薏米粘粉，再一溜溜捏成团上饵料。好了，那水按摩你连我炸。我打。今天这个位置的水比较深呐，咱们直接抛进就好了，靠边就有大鱼，不抛那么远，直接荡抛。荡抛呢，咱们就会给它把这个饵料搞到和这个杆子差不多的长度，到这里，然后呢，咱们就一荡，好，就出去了，就这么近。就有大鱼呢，抛太远的话，怕有挂底啊，怕有地龙啊。哇，这么快！哇，太快了吧！哇，还不小！哇！哎呦，太高了，太高吧？耶！好大的鱼！哇！天哪！今天快来抄网，哇，好大！鱼王！加油！哇！太快了！哎呦，好快！提不了，咱们把它放下来先，自拍一张，合影一张。哇，不要拍我！咦！哇！好大，好给力哦！哇，脱钩了！是吧？我去，脱了！哎呀妈呀，嘚瑟了！上鱼了，但它已经不敢说话。我跑过来试试在这里，刚才偷偷说，这条鱼应该不小，但它不敢叫。鱼，我理解。呀，又一尾。中鱼了！这个应该中了。嘿，这个不大，这个小鱼，嘿嘿，巴西雕，这个不是荷花里的，这个是巴西雕啊。哎呀！这么快！刚换饵料下去的哦。哇，这个不小。嘿，这个不小。
炒粉了，哎呀妈耶！这炒粉炒的，哎，这什么鱼啊？哎呀，哎呀，哎呀，土鲢，土鲢，经纪人想要的土鲢，哇，这个土鲢大，哇，巴掌鳞哦，哇，巴掌鳞，哇，这个土鲢大，终于钓了不一样的鱼了。刚才有一条巴西钓，现在有一条土鲢，哇，起码半斤巴掌，1斤啊！哦，8斤8两。哎呦呦呦呦呦！哇，来一个！耶！哇哇啊！大底了！大底了！大底了！鱼已经不在了，跑去了，尬底了，感受不到鱼了。哦吼，这砸的太远了，这个抛的太远了，就尬底了。哎，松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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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鱼已经不在了。哦，鱼还在。鱼还在，大碗鲫，鱼竟然还在，我还以为跑了呢。收干了，收干了。这个地方好是好咯，就是有点糟心的地方，就是尬底，外面又有地笼，里面又有石头。哎呀，尬的我都跑了好多鱼了。收干，收干。哎呀，烦躁。我勒个豆！刚才那个。渔户挂在这里，然后有个船，那个浪一拍哟，我的渔户都走出去了，然后我的大鲤鱼就跑了，那条最大的鱼跑了，我勒个豆，亏大发了。但是这个位置的鱼种还是挺丰富的，有大荷花鲤了，有巴西钓了，有土鲢了，有大板鲫了，可以，鱼种丰富，nice。给大家展示一下今天的钓位，在这个综合店旁边，这里有个阶梯下去的啊。这个位置上午很晒，直直晒脸的，一到下午1点的时候，这个位置就阴凉了，完全晒不到了。然后这个位置外面那里有个地笼很近的，然后呢，前面这里是石头，哇，尬底有点尬底，但是尬底的地方一般都有大鲤鱼，喜欢钓鲤鱼的就来这里，鱼种也挺丰富的啊。可以了，收工，点赞加关注，狂抽加保护。